美國副總統稱中國人為鄉下佬，引發國際輿論抨擊，言論被批如不可及，網友呼籲正視中國發展現實。2025年4月8日，近日，美國副總統曼斯 J.D. Vance 在討論特朗普政府對華貿易政策時，使用貶低性詞彙鄉巴佬，英文原文為 hillbillies， 形容中國人，引發全球輿論譁然。此番言論不僅遭到中國網友強烈反對，國際社會亦批評其無知且充滿種族主義色彩。事件背景：貿易政策爭議下的不當措辭。據美國新聞網站 BuzzFeed 報導，曼斯於4月6日接受福克斯新聞網採訪時稱，全球化經濟導致美國背負巨額債務，向中國借錢購買中國製造的商品，並直言我們向中國鄉巴佬借錢，來購買中國鄉巴佬製造的東西。此言一出，迅速引發爭議。曼斯的言論被指與特朗普政府近期推動的貿易政策密切相關。此前，特朗普簽署行政令，宣布對所有貿易夥伴加徵10%基準關稅，並對中國商品額外加徵至34%的關稅，聲稱要消除貿易逆差。然而，這一政策已導致全球股市劇烈震盪，美國國內經濟風險加劇，國際輿論抨擊無知與傲慢的體現。曼斯的言論在社交媒體和新聞評論區引發廣泛批評。多名網友指出，此類言論暴露了美國部分政客對中國的刻板印象與文明優越感。有網友質問：2025年了，一個副總統怎會使用如此貶低性稱呼？他顯然需要親自到中國看看現實。更多人諷刺稱，所謂的中國鄉巴佬正享受着全球最長的高鐵網絡、最先進的電動汽車、低犯罪率的社會環境，以及更普惠的醫療和物價。部分評論直指歷史維度，中國文明領先美國數千年，這種白人至上的論調早該被摒棄。經濟與文明成就，中國發展的現實反駁。中國近年來的發展成果成為輿論反擊曼斯言論的有力論據。網友列舉數據稱，中國高鐵總里程已超4萬公里，電動汽車產銷量連續多年全球第一，且在科技創新、基礎設施建設、公共安全等領域均處於世界前列。此外，中國通過精準扶貧、醫保改革等措施顯著提升了民生保障水平，與曼斯口中的鄉巴佬形象形成鮮明對比。專家分析，貿易戰無贏家，單邊主義損人害己。經濟學家普遍批評特朗普政府的關稅政策缺乏經濟合理性。倫敦政治經濟學院學者托馬斯桑普森指出，貿易逆差本質由美國儲蓄與投資失衡導致，加徵關稅無法解決根本問題，反而會推高美國消費者成本。彭博社分析稱，中國憑借多元化的出口市場和產業鏈韌性，受關稅衝擊較少，而美國將因依賴中國消費品面臨更大壓力。中方回應，敦促美方摒棄偏見與霸凌。中國商務部此前已多次強調，單邊關稅措施損害全球產業鏈穩定，歷史證明貿易戰沒有贏家。中方呼籲美方停止錯誤行徑，通過平等對話解決分歧。結語：曼斯的言論不僅折射出部分美國政客對華認知的嚴重偏差，也暴露了其在國際競爭中的焦慮心態。在全球化深入發展的今天，傲慢與偏見無助於解決問題，唯有相互尊重、務實合作，方能實現共贏。綜合自 BuzzFeed、環球網、中華網等報導。